蛋包肉，老铁啊，哎肉，自己蒸的，自己蒸的，特别好吃。我妹夫昨天给蒸的，我妹夫厉害吧？有吃过这个肉了吗？外边是鸡蛋，里边是肉，给你个蛋蛋吃。你给喝了？还没说，真的香。再给你个鸡蛋，你吃了吧？给我吧。我看馋的黑眼搁那，眼睛。